滴滴开始。耶嘿，我们到码头了，先换票，我们在网络上弄票。没错，阿 K 一直很紧张，因为来的路上看起来不像。进保险了，但是我远远的就看到大船了，所以就觉得就是没错，搭滴滴真是方便。Bit of information about the drinking water.So that's a bit of information for you there. So that's all for you there. Thank you. 好，我们阿 K 要上船。哎，我们顺利上船了。我们在海豚岛码头，然后现在要前往摩顿岛了。他一直在看手机，他说摩顿岛上面的水不能喝。给我们票的人还再三叮咛。嗨，我们就拿到了那个票，可以在船上喝个饮料。KK 点的热茶。拖鞋日，岛上见。那大船 ，Go Go， 来了，最后一个行程，终于要结束了，我真是太了，今天再顺利结束就 perfect， 我们就是顺顺利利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你看看这沙滩，你看看这海，你看看那颜色渐层，多美啊！我们先去旅游中心吧，我们该做的事情看一看，因为我们又是半自助的行程，买一买票，然后自己看时间再决定。我的天啊，美得不像话，这里有一点太美了哦。我马上穿上我的防风衣，有点丑，但是有点冷，可能等一下太阳再大一点会比较好一点。这是我们导游 KK。我们已经问好我们的那个快艇要在哪里搭了，就在这个地方，叫做 Fire and Stone Restaurant 啊，就是火石餐厅的旁边，就是你的海上的那些运动全部都是在这间店，就什么拖曳伞啊、快艇之类的，都是在这间店完成。直升机就是在这边，我们是买最便宜的 Tour One。You can just write your first and last name for both of you.超美的啦，这里你看那个海、那个天、那个沙、那个没人，呵呵，各种拍这个渐层的海真的很美哎，可以来。我觉得澳洲的三大沙岛，它是比较长，叫北什么什么什么布鲁克岛，还有这个摩顿岛跟一个费沙岛都要去，都很漂亮，哪像我们这种最后一天才来。好吧，自己来自己来。我们要前往搭直升机啦！直升机，我现在心里是害怕的，我现在内心是惶恐的。对啊，我们要去搭一个小小的直升机，单票，请勿飞走，飞走料品。我们搭一个非常短的体验行程而已，所以应该是进不下，就是很没什么，看一下而已。好，我们在这边等。哎、欸、嘿，我们的直升机已经准备好了，而且都没有人搭，只有我们要搭哦。我们把钱都砸在这里了，来这个岛上就只有玩这个，还有一个快艇，这样还要等着吃午餐。我想把它吃。KK 一直在等吃午餐啦。安全指南，就跟坐飞机一样。我们要去搭直升机了。我完全不敢靠近，我就会敲到头。哎、欸，那直升机超棒的哎、欸！其实我觉得买那个很短暂的就很好，而且他刚刚还有特地让我们看那个沉船的遗址，他把直升机弄斜的，他还有指那个布里斯本市区给我们看，我觉得还不错。但是有一个残念，就是现在在火烧山，就是那个
黑黑的烟，它其实不是乌云，是黑烟。那边在火烧山，我们刚刚飞上去之后才看到，原来那是 bushfire， 好扯哦，好可怕，还有山畜在烧，所以他就说那个今天的景就没办法那么漂亮。我觉得很值得啊，我花这个钱就 OK 啊，而且就没人，就我们而已，而且我们还很轻松的，就是慢慢来。这直升机本来就贵啦，对啊，很赚点钱嘛。而且那个机长那么帅，哇，那机长有够帅。对的，我觉得可以，我觉得。就如果你们有闲情逸致来这边观光的话，是可以坐一下直升机啊。真开心！好了，我们今天行程到此结束了，我要走。哎，没有，我要回家。快点，要坐。他要去吃午餐了。不免俗采海水，来来来，听说是冰的。哇哇哦，这水好冷哦，这水有点冰。那小孩子也整个戳到水里面去，太强了。这水很清澈，超级清澈。我发现我在沙滩上好像没什么脚印哎，一点点而已。那些陷得很深的人是怎么回事？你看我在走路，我其实没什么脚印，真是太美了。哎，我跟 KK 这次来到了海南岛，这边是海南岛度假胜地，外面就有一些小宿宿可以去那边乘乘凉。阿 K 一直很想要吃东西。他的餐有点贵哦，不过还好我们有那个20元的现金券。最喜欢套装行程了，真的很爱买套装行程。但是我朋友他们都很喜欢自己自驾干嘛的，太累了，不适合我们这种。他终于等到他的午餐了，这边的披萨明显比那个动物园的大非常多。我们点的是起司四重奏，然后还有一个鸡肉的意大利面，然后跟一瓶柳橙汁。这样价格是多少？44。因为我们是跟 tour 嘛，他就给我们午餐券，所以我们可以20元20元这样，就是总共是花了4块钱。先试试看好不好吃。它是现做的，我们等了一段时间它才来。好吃吧？很炫。哇！它有3间店可以选，然后我们是选择这一间，它有另外一间叫做伙食餐厅，它是吃中式的料理，但是就很贵，它就是。点菜的那种的，那个我觉得那个应该不太适合，这家可以。他从搭直升机那边进来的旁边门外进来，然后就可以在这边点餐。所以来摩顿岛的话可以吃这间，我觉得还不错。这海边太舒服了，我决定要开始睡觉。阿 K 已经在睡了，我也要睡了，然后要坐船的时候再起来，真悠闲。哎，好了，我们要离开摩顿岛了，我觉得我整个人要晒黑了，我整个人都晒黑了。好，我们要跟摩顿岛说拜拜了，一条海豚都没看到。哪有海豚？我什么海豚都没看到，只有一些笨鸟，那边有一大堆笨鸟。我觉得那个海上拖曳伞，可能是因为我们是易晕体质吧，我真的是在上面要吐了。等一下，我就听到 KK 的声音一下。所以我觉得那个真的是很看人，如果不需要的话，其实可以不用。告白，收敛他的脸蛋，告白，不该先加，应该把它烧毁，把它焚毁，焚毁照片多一张，没错，我们买的照片都是要拿去焚毁。